每个人在一生当中多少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那些卡在喉咙里咽不下去又吐不出来的东西，的确令人十分难受。今天聊聊在我们一生之中总有那么几次会与它狭路相逢的咳痰。咳嗽是临床最常见的症状之一，属于人体一种保护性反射动作。透过咳嗽可清除呼吸道分泌物。若频繁性咳嗽影响日常工作与休息，则称为病理状态。哎呦，这样严重啊！到底我们为什么会咳嗽哈？这个问题我们还是请张医生为大家解答。咳嗽可以分成急性咳嗽、慢性咳嗽。所谓的急性咳嗽就是少过3个星期的咳嗽，通常都是因为呼吸道有感染，可能是病毒感染、细菌感染。如果是细菌感染的话，通常我们就会给抗生素。慢性咳嗽就是咳嗽多过8个星期，有时候它可能是一个非常令人担心的原因，如肺痨、肺癌。然后通常我们所常见的长期咳嗽都是因为鼻子敏感、鼻窦炎、哮喘或胃酸倒流引起的。Doctor， 妈妈讲有些食物吃了也会生痰，叫我不可以吃这样多，是真的吗？长期咳嗽偶尔跟食物有关系，尤其是 acid reflux， 就是胃酸倒流引起的咳嗽。这方面的病人，他们吃了很多辣的、酸的，或是一些比较刺激性的食物，他们就会感觉到喉咙很不舒服，然后会比较容易咳嗽，比较容易生痰。在西医方面，我们所谓的食物敏感不常见，就是说某种人吃了某种食物而引起他比较容易咳嗽、容易生痰，这个是有可能的。偶尔会碰到一些病人，他们吃了某种食物，如橙或牛奶，他们就会比较容易生痰，比较容易咳嗽。哇，这样假辣啦！我想请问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卡痰的问题？如果要解决痰的问题，当然是要找出那个来源，那个病因。比如很像一个病人，他的痰多是因为他的胃酸倒流引起的。如果他对吃方面比较注意，他把刺激性的食物减少，他有吃他的胃酸倒流的药，这样当然他的痰也会逐渐减少。所以病人如果感觉到很多痰很难咳出来，然后呼吸有一点困难，通常我们会给病人一些化痰的药，如 N-acetylcysteine， 因为它把病人的痰化得比较细，容易咳出来，病人就没有那么辛苦，呼吸就比较顺畅。患有流感或痰咳等急性呼吸系统疾病的患者，气道内会由于发炎而导致粘液增多。当粘液变浓变厚时，人体将无法有效地把它排除体外。产自瑞士的 Flumasil 含有人体多种有效益处的化合物 N 乙酰半胱氨酸，有助于化痰清肺。它可以直接分解粘液结构和避免细菌粘附，解决咳痰的问题。